今天我要介绍的环保小玩具是小玩具机器人，它是用包装纸、纸巾盒、卫生纸筒、饮料饼，还有包装盒做成的。纸巾盒是我平时看见爸爸妈妈用完了纸巾盒就扔掉，所以我就把纸巾盒做成了一个机器人。做机器人的步骤是：首先把包装纸反过来，然后贴在纸巾盒上，然后再把卫生纸筒贴在纸巾盒的两旁，做机器人的手。再把饮料盒的贴在纸巾盒下面，做机器人的两只腿。最后再用包装盒剪两个圆圈，再画上眼睛，把眼睛贴上机器人的纸巾盒上面，小玩具机器人就完成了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它的玩法是，我们可以分两组，然后每人有一些糖果，如果你扔的就可以拿1分，如果你扔不中就拿0分，最多分的一组就能把糖果吃掉。希望大家能挑选我的玩具，选我最喜欢的环保小玩具，谢谢。